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潘大帅，欢迎来到本期大观战，来观战一把五毒之首国服第一噩梦，杂技慈善家。哎，慈善家打噩梦，我觉得不太行吧？慈善家打噩梦，他瞪你，你照他，这个好像说不太通啊。那瞪完了以后一波跳，你怎么照呢？这边上来遇到的杂技，我觉得这套阵容打。噩梦或多或少脆了一点，脆了一点，回头砸个板。其实这个时候我觉得不砸板也行，不砸板直接往那个船上面走，不砸了板的呢，反而你这个点拉不开了啊，反而这个点感觉拉不开了。这波跳没跳到问题不大，因为这边的话杂技其实最多最多吃到闪现嘛，这个时候看先知的鸟了，保平别救。怎么先知鸟不想给？应该是说我在看你吧，然后这边鸟没给上，没给上的话这局其实已经在我看来已经结束了，因为这套阵容救人很困难的。噩梦稍微往前一顶，没有带通缉，没有带通缉，噩梦稍微往前一顶排到人了以后，他这边往回放个乌鸦，这个人得先知套鸟才有机会能救下来。这些人哭泣小丑离得有点远，小丑来的话可能还好一点，应该是不要救了，选择休机。来来来，我们看一下慈善家这边，虽然说我瞪不上你，但是这边是那个直接一个扭头然后转身刀一刀打上了。先知这边准备去救人，放个乌鸦继续去找这边慈善家，就干扰你密码机，那边你救下来没搏命的，对不对？你先知搞得有搏命一样，你鸟给好了，随便给你鸟给来，那我打你先知。这个鸟就是先知救人，这个鸟很难给的，你给谁我打另外一个，对吧？你给你自己，那我打那个被救的，你给被救的，那我打你。这边最好直接交闪现，对，直接交闪现是最好的。火箭来了，这火箭来的稍微晚了一些，挂飞以后找慈善家，我还蛮期待看慈善家跟噩梦的对决的。二阶噩梦刚才一阶的时候，虽然说我刚开始觉得好像没什么用，但是确实我们可以看到，就是噩梦根本就盯不了这慈善家，你盯他还没有他造的快。这边的话我们来看一下，低头走路，距离拉近，来镜头给到慈善家。灯光师准备。这边呢，我要我呢，我可能就直接飞先知了，抓什么慈善家？这慈善家这边又没密码机，一刀。但是二阶的话，确实凝视很快啊，直接凝视上了慈善家，说实话走不了。一阶的话，其实我觉得是有机会的，因为一阶刚刚我们可以看到凝视，要不是那一刀，就是这个噩梦他自己打得好，扭头然后拉近距离以后那一刀打得漂亮，本来这个感觉凝视是凝视不上的。局势上面来讲的话，这边哭泣小丑带的不是，那这把杂技带的是一个，可能带的是个搏命。哭泣小丑这边带的是个双弹，机子不够啊，这机子差了好多，卡着。这样的话就想卡个过半，有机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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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三二一左右动过半，晕，然后那边。照的话不知道照了多少，凝视上走不了，走不了，走不了，我们以这把眼直接传送到脸上，你还照我啊，我有100种手段来击倒你。小丑的火箭没好，绕这个圈绕不回来，这个圈绕不回来，一定晕不了这个圈，因为小丑这个他这个绕那个圈要很大一圈。可以了，这局的话其实我觉得作为观众角度来讲还蛮好看的，看到了这么多，对吧，没看到的东西。噩梦本身不是一个常见的监管，然后有慈善家，有哭泣小丑，找过来骗翻，好，一刀弹，打的确实很好，这个玩家确实操作层面上面来讲，我觉得打的已经是非常好了。这里小丑密码机也碰不了呀，
看看密码机动的话，这边手里有闪现，应该是一个妥妥的四抓了。密码机点不点亮都一样的，人家有挽留的。哎，有耳鸣，蹲，怎能走得了？看见了。闪现一刀，一个跳闪，那不会是要放一个吧？认识他？好像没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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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赶他吧，今晚我们下见，拜拜。